大家好，我是 The Light， 今天想跟大家讲不要忘恩负义的故事。故事开始，龙哥和手下癫狗和一名黑帮老大做交易，是贩卖黑市钻石啊。对方不要给钱，想要抢钻石，他们不给，全部人打起来。黑帮老大和他的人马通通被龙哥和癫狗杀死，他的老大神爷来了。哎呀，怎么搞的？搞到这样？龙哥说他们不给钱啊。神爷说算了，你们两人先去香港避一避风头吧。五年过去，龙哥在香港捞到很大，嫖赌毒样样都搞到很大。他也有个喜欢的歌姬，那就是丽姐，得空会找他开炮。丁力从英国回来，老婆在机场接他，那么久不见，一定要拉吉一下。这时香港刚好成立了反黑组，他就是带领着反黑组的。他说香港的嫖赌毒越来越猖狂，我们反黑的一定要把他们给消灭。丁力问组里最资深的警察上彪有什么看法。上彪说现在警察里需要多一个打手，就请华哥吧，他办事能力强，只不过他刚刚得罪了上层，所以被革职。丁力叫他马上带他去见华哥。华哥在酒吧喝酒没钱了，不能再喝。有钱佬说堂堂一个警察沦落到这样的地步，你要喝是不是？这里有钱呢。有钱佬把钱丢进尿壶里，华哥想去捡呢。这时丁力来到，嘎你呢，侮辱警察。丁力教训了有钱佬一番。丁力说回警局吧，我需要你的帮忙。华哥不负众望，他查到一个自花党的所在地，原来是有钱佬的啊。华哥将这消息告诉丁力，丁力向上司申请搜查令，他们要开始行动了。这时眼镜男说叫了外卖，吃了才行动啊。好好吃了大家出发。 Yes sir。 一去到那里，他们什么都没有找到，里面经营的都是正规的药材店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有钱佬很高傲，一直说他经营的是正规生意，别乱乱诬赖正当商人。报纸大肆报道说反黑族办事不力，乱乱闯进民居。上司很气，要丁力炒掉华哥，说华哥是二五仔。丁力不肯，他很相信华哥。华哥除了以前经常拍三级片以外，二五仔出卖同伴的事他是不做的，一直挺华哥。神爷下来了，他和龙哥说不错，香港这地方你管到不错，好，现在由我接手。龙哥心里的确不好受啊，辛辛苦苦打来的江山，一个 OK thank you 就要拱手相让，想到都不爽。神爷说哇，那个歌姬真的美呀，你真有眼光。龙哥叫丽姐好好的招待神爷。丽姐很气了，明明是她的女人，为什么要她服侍别的男人？丽姐不爽啊，既然你要我服侍别的男人，我就好好的去招待她。丽姐和神爷搞起来，龙哥就在她的家等着她。你居然和她搞起来，你这贱货，谁叫你把我给推给人家。龙哥说好，你那么喜欢搞，我就捅死你，捅啊捅，捅啊捅。神爷和龙哥去开会，神爷要坐他的位置，癫狗把椅子拉开，然后要揍他一顿。龙哥说住手，别这样对神爷，神爷对不起，他一看到别人坐我的位置就紧张了。神爷不想开会要离开，神爷说你最好别过来台湾，不然你就知道我的厉害。这晚老婆叫了外卖来吃，叮咚有人来呀。丁力去开门，外卖老说你的钱有纸条。这时丁力才想起行动当天眼镜男交过外卖，难道是他通风报信的？他就是二五仔。这天丁力要去抓非法妓女，他叫全部人准备，眼镜男用同一招叫外卖通风报信。原来丁力要来个声东击西，他再次去回那个自花党，这次人装兵货，有钱佬没有反驳的机会。华哥借此也羞辱羞辱他一番，叫他把尿壶里的零钱捡出来，真的是大快人心啊。这一次后丁力受到上司的赞扬，华哥也一样。龙哥知道丁力那么拔跑，他叫癫狗送他几叠钱。哇，真的很多钱。丁力没有心动，他去了找龙哥，叫他别浪费时间。自古以来猫和老鼠势不两立，他还把钱制造成一个花牌送回给他。干你呢，今早不饮饮罚酒。一天丽姐打给丁力说有料要爆，叫他去某处见他。哇，一去到他就死翘翘了，挺猛灰灰，他的口含着一个布料，原来是某个服装店做的。他们去调查问老板，但是什么线索都没有。晚上老板要坐船离开香港，还好丁力收到消息不熟好，把他给抓回去审问。他什么都不讲，丁力只好开始用私刑吓他。他很怕，开始讲龙哥如果叫他去杀丽姐。
还把龙哥所有的秘密地盘一一告诉他们，快送我去医院。丁力说一切都是假的，别怕。丁力开始行动，把龙哥的秘密地盘抓的抓，锁的锁。最后他也把龙哥抓到，说你死定了，老板会做证人来指证你，洗屁股坐牢吧。龙哥没有坐以待毙，他叫人把老板给杀掉。丁力觉得很可惜，想不到唯一证人这样就挂掉。龙哥无罪释放，丁力说你已经列为国内不受欢迎人物，你要被放逐，放我去哪里？丁力说台湾。在台湾，龙哥被神爷加法事后被判责要自刀三下，龙哥拿刀捅了自己的大腿三下。龙哥过着老鼠般的生活，行动不便，以后再也不能够老汉推车了。故事就这样结束了。犯罪行为还是别干那么多，人收不到你，天迟早都会收你呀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此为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